我们三位是在1990年的初期到中期，在部队里面当兵，刚好有这个机会可以拿照相机拍照，所以就记录当时在部队的生活，然后在今年出版这本《阿兵哥三乘一》哈。然后就刚好这个因缘机会，那等于说我当兵的第二年，然后就在司令部接一个新闻官的工作，在军中拍照，通常就长官视察、握手，诸如此类的画面。那对我而言，那是交出去的工作。可是我们也知道，阿兵哥新兵会被操得很惨，或者私底下阿兵哥在营舍里面，他也可能嬉笑，也可能打闹，很多生活化的东西。那我觉得那个东西才是我们当兵生活的所有的点点滴滴。那我自己又另外带了一台单眼相机 FN2，这台相机想要拍到看到的才是我真正心里想表现的军中的一面。纪实影像它的意义有的时候并不是在于当下，譬如说我有一张照片是一个阿兵哥在整个带队走路，啊，旁边是一个成功礼，当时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标语，写的"反共必胜"。那可能20年前那个年代，这是非常非常常见的一个军中的文宣。可是当整个两岸局势，或者军中文化，或者整个国家局势改变的时候，我们在看这张照片，充满一种时代的嘲讽。其实我们男人哈，就是在社交场合哈。经常会聊到当兵这件事情啊，我以前多操啊，我以前多怎么样啊，夜行军怎么样，口说无凭啊，我都不用跟人家解释半天。这就是我在马祖南竿当兵的时候的生活，在训练的好，或是说做一些体能的够工的一些情况，那也有阿兵哥的一些生活的一些照片啊，喝阿比啦，打架啦，然后帮狗洗澡啦。像我拍到一个就是像是那个阿兵哥在帮那个渔民抬船啊，那也只有这个东西，就是外的阿兵哥才会遇到这样子的东西。阿兵哥他都会说：“哎，班内，你要记得哦，哎，要洗一张照片给我做纪念哦。”那个使命感有没有？就觉得帮我们公益连的这些阿兵哥留下珍贵的影像，这真的是最对我而言，真的是最大的一个价值在。可是也因为这个样子，所以就是整个部队的那个摄影的业务就是我来负责，所以就有这个机会可以拿照相机拍照，所以我就有点想要说，哎，我帮我这些队上这些朋友们，然后帮他拍一些那种在当兵的一些生活照片或是肖像照片哦，让他们又退伍之后可以看到照片这样怀念。那我从来没有想到说我还可以再去跟他们碰面，再去拍他们一次啊，然后看看经过25年之后，然后岁月说了什么。我其实那个影像里面其实充满了非常非常多的故事，经过25年之后，那种意义就不是只有一张纪念照而已，就当作是1990年代那个时候的阿兵哥的某一种气势哈，或是他们的那种神情，或是当兵的那种氛围的那种再现。我觉得这个就是纪实摄影这一块哈非常非常迷人的一点。我当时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然后我想说啊，那个以前交情那么好，我一定可以拍得到他。就后来我们在脸书上回应的时候，他跟我讲说他身体微恙，他希望把影像留在1992年，然后看了就觉得很感慨，怎么经过这么多年后会这个样子，就祝福他那个身体这样子早日康复这样。我们都知道台湾即将走向全募兵制，那我们希望这本书的出版是一部影像历史的回顾，也希望能够引起所有曾经当过2年兵、3年兵对过往的一些回忆。